着老冤家是内侍里的孽障，偏生遇见这么2个不省事的小冤家，没有一天不叫我操心。即使我闭了这眼，断了这口气，凭着他们闹上天去，我眼不见心不烦也就罢了，我偏又不咽下这口气。真是俗语说得对，不是冤家不聚头啊。这话偏就传入2人的耳内。原来2人竟是从未听见过不是冤家不聚头的这句俗语，如今忽然得了这句话，好似参禅的一般，都低头细嚼此话的滋味。吃药了。一个在潇湘馆临风洒泪，一个在怡红院对月长吁，却不是人居两地，情发一心。都是你的不是，往日家里小厮们同姊妹们拌嘴，或是2口子纷争，你听见了还骂小厮们蠢，不能体贴女孩们的心。今天你也这么着了。若论前日之事，我看是姑娘太浮躁了些。别人不知道宝玉那脾气，难道咱们也不知道的不成？为内狱也不是闹了1遭2遭的了。你倒是来替人说我的不是了，我怎么浮躁了？再这么仇人似的，老太太越发要生气，一定要弄得大家不安生吗？依我劝，你正经下个气儿，赔个不是，大家还是照旧一样，这个也好，那个也好。好好的，为什么又捡了那穗子？宝玉若有3分不是，姑娘倒有7分不是。我看他素日在姑娘身上就好，皆因姑娘小性儿，常要歪派他，才这么样的。紫檀姐姐，紫檀姐姐，开门啊！紫檀姐姐，宝玉的声音，想是陪不是来了。哎，不许开门！姑娘又不是了，这热天堵日头底下晒坏了她，如何使的？我只当宝二爷不再上我们这门了，谁知这会子又来了。你们把极小的事儿啊倒说大了。好好的，我为什么不来呢？我便死了，魂儿1日也要来100遭呢。妹妹可大好了？身上的病好了许多，只是心里的气不大顺。我晓得她有什么气，我来了就好了。妹妹身上可大好了？我知道你不恼我了，但只是我不来，叫旁人看着，倒像是咱们俩又拌嘴了似的。若等到他们来劝咱们，到那时节，岂不更觉生分了？不如这会子，你要打要骂，只凭着你怎样，但千万别不理我呀。好妹妹，好妹妹。哎呀，你也不用哄我，从今儿以后，我也不敢亲近二爷，二爷全拿我去了。你去哪儿啊？我回家去。我跟了你去？那我死了。你死了，我做和尚去。想是你要死了，胡说什么呀？
你家倒是有几个亲姐姐亲妹妹呢？明儿都死了，你几个身子作何上去？明儿我倒把这话告诉别人去评评。你呀，我的五脏都碎了，你还只是哭。走吧，我同你往老太太跟前去。哎，谁同你拉拉扯扯的？一天大肆一天的，还这么严皮赖脸的，连个道理也不明白。好了好了，老太太在那里是抱怨天抱怨地，只叫我来瞧瞧你们两个好了没有。我说不用瞧，过不了3天，他们自己就会好的。老太太骂我，说我懒，我来了，也没见你们两个有什么可办的。3日好了，2日恼了，越大越成了孩子了，还不快跟我走到老祖宗跟前儿，也好叫他老人家放些心。很好，老祖宗，我就说他们两个不用人费心，自己就会好的。老祖宗偏不信，一定要我去说和。我倒是急着去说和呢，谁知这两个倒在一处赔不是呢。对笑对诉，倒像是黄莺抓住了鹞子的脚，两个都扣了环了，哪里还要人去说和？好，我们到里边去说话吧。快走吧。老姐姐，你看大哥哥的好日子，偏生我又不好了，没别的礼送，连个头也不得磕去。大哥哥不知我病，都像我懒，倘或明儿恼了，姐姐替我分辨分辨。这也多事，你便要去也不敢惊动，何况身上不好。弟兄们日日一处，要存这个心，倒生分了。姐姐知道体谅我就好了。哎，姐姐今儿怎么不看戏去？我怕热，看了2出热得很，要走客又不散，我少不得推身上不好，就来了。怪不得他们拿姐姐比杨妃，原来也体风怯热的。我倒像杨妃，只是没一个好哥哥好兄弟可以做得杨国忠的。姐姐，我真不是这个意思。可曾有人进了我的扇子了？必是宝姑娘藏了我的。好姑娘，赏我吧。你要仔细，我和你玩过，你在意我。和你素日嬉皮笑脸的那些姑娘们跟前，你该问她们去。是。宝姐姐，你刚才听了2出什么戏？我看的是李逵骂了宋江，后来又赔不是。姐姐通今博古，色色都知道，怎么连这出戏的名字也不知道？说了这么一串子的话，这叫负荆请罪。原来这叫负荆请罪呀！你们通今博古才知道负荆请罪，我不知道什么是负荆请罪。哟，大暑天的，谁还吃生姜啊？没有人吃生姜啊。既然没人吃生姜，怎么这么辣辣的？你也遇着比我厉害的人了，谁都像我心拙口笨的，由人说呢。谁知木经盛暑之时，又当早饭已过，各处主仆人等多半都因日长神倦。宝玉从贾母这里出来，到一处鸦雀无闻。他往西走过了穿堂，便来到王夫人上房。
就困得这么着了？给我。去。我给你尝一个好东西。尝尝。好姐姐，我明日和太太来讨你，咱们在一处吧。等太太醒了我就讨。你忙什么？金簪子掉在井里头，有你的只是有你的，这话难道你不明白？我倒告诉你个巧宗，你往东小院拿环哥偷彩云去。凭他们怎么去吧，我只守着你。小娼妇，好好的爷们都叫你教坏了。玉川，把你妈叫来，把你姐姐带出去。太太，我再也不敢了，别叫我出去就是天了，叫我自己出去，叫我怎么见不得见人了，太太。原来明日是端阳节，可巧小生保官、正旦玉官两个女孩子正在怡红院被大雨阻住，大家将院门关了，把些绿头鸭、花溪翅、彩鸳鸯，捉的捉，赶的赶，放在院内玩耍。金钏儿，你们把她带出去，找个人嫁了。太太，如今人大了，我这里也留不得她。你饶了他吧，太太。太太，你开恩呐，太太，你开恩呐，太太，开恩呐。胡说！宝姑娘这会子来做什么？快来，过来！让我隔着门缝瞧瞧，可开就开，不可开就叫他领着去。金钏儿爷回来了！下流东西们！素日我担待你们得力，一点都不怕了，越发拿我取笑了。新人，哎呦，怎么是你啊？踢到哪里了？新人。没有踢着，快去换衣服吧，都淋湿了。那袭人从来不曾说过大话的，今儿忽见宝玉生气踢他一下，又当着许多人，又是羞又是气又是疼，真一时置身无地。待要怎么样，料着宝玉未必是安心踢他，少不得忍着。我长了这么大，今儿是头一遭生气打人，不想偏就遇见你了。我是起头的人，不论是大是小，是好是歹，自然也该从我起。只是别说打了我，明儿伸了手，又打起别人来。可是，我不是安心的。谁说你是安心的了？素日里开门关门，都是那些小鸭子们干的事。他们是憨皮了些，早已恨得人牙痒痒，他们也没个惧怕。你踢一下子，吓吓他们也好些。你怎么了？才是我淘气，不叫开的。来，吃饭吧。
做什么？你在梦里也有，必定是踢中了，快让我瞧瞧。我头上发晕，嗓子里又腥又甜。那你心里觉得怎么样？我哪有什么，好好的。都吐血了，还说好好的，必是我白天踢中了。晴雯、麝月，请。大半夜的，你叫他们做什么？我叫他们拿些药酒来呀，再去上房拿些山羊血、梨冻丸来。你这一闹不打紧，闹起多少人来，倒抱怨我轻狂。分明人不知道的，当闹的人知道了，你也不好，我也不好。正经，明天你打发小子问问王太医，弄点子药吃吃就好了。人不知鬼不觉的，可不好。你要真过意不去，倒碗茶来，我漱漱口，嗓子里又腥又甜。好。袭人见自己吐的鲜血在地，也就冷了半截儿。想着往日常听人说，少年吐血，年月不保，纵然命长，终是废人了。想起此言，不觉将素日想着后来峥嵘夸耀之心尽皆灰了。好了，你去睡吧。明天端午节，太太要请姨太太赏舞的，你少不了要去作陪。别把眼睛抠漏了。我没事，你好生歇着吧。来，把蒲艾挂上吧。这日5月初5，正是端阳佳节。大观园各处蒲艾增门，人人虎符细壁。午间，王夫人置了酒席，请薛姨妈母女赏舞。王夫人见宝玉没精打采，以为是金钏昨日之事，她没好意思的。林黛玉见宝玉懒懒的，只当是因为他得罪了宝钏的缘故。凤姐昨日晚间，王夫人就告诉了她宝玉金钏的事。知道王夫人不自在，自己如何敢说笑？贾迎春姊妹见众人无意思，也都无意思了，因此大家坐了一坐，也就散了。好没意思，就这样散了。人有聚就有散，聚时欢喜，到散时岂不冷清？既然冷清，徒增伤感，所以不如不聚的好。你是个天性喜散不喜聚的，别人以为悲时，你反以为喜。那你呢？你知如何？我这一生，只愿人可常聚，花能常开。只怕人散了天悲，花谢了没趣。若一时言散花谢，这万种的悲伤，却又如何排解呢？袭人，袭人，来了，二爷。二爷，今儿太太请姨太太赏舞，可玩得开心呢？怎么了？来人呐！过来。谁又招着你了？啊？怎么不说话呀？拿条手机，打盆水来。是。
蠢材呀蠢材，你将来怎么样啊？你怎么回事啊？哟，二爷近来气儿大得很，动不动就给脸子瞧。哼！明儿你自己当家立室的，难道也这么顾前不顾后的？二爷前连袭人都打了，今儿又来寻我们的不是。你要踢要打凭爷去，不过跌了把扇子，也是极平常的事儿。以前连那些个玻璃缸啊、玛瑙碗啊，不知坏了多少，也没见二爷您生气啊。这会儿一把扇子就这么着了，我何苦来呢？要嫌弃我们就打发了我们，再挑好的使，好离好散的，倒不好。哼，你也不用忙，将来有散的日子。好好的又怎么了？可是我说的，一时我不在，就有事故。姐姐忌讳说，就该早来，也省了爷生气。自古以来就是你一个人服侍的，我们原没服侍过，因为你服侍的好，昨日才挨得窝心脚。我们不会服侍的，到明儿还不知是个什么罪呢吧？二爷这是怎么了？二爷，好妹妹，你出去逛逛，原是我们的不是。我们？我都不知道你们是谁，别叫我替你们害臊了。便是你们鬼鬼祟祟干的那些事儿，也瞒不过我去。明公正道，连个姑娘也没争上呢，也不过和我似的，怎么就称上我们了呢？你们气不愤，明儿我偏抬举他。他一个糊涂人，你和他争什么？况且你素日又是有担待的，比这大德过去了多少？今儿你是怎么了？我原是糊涂人，好啊，哪里配和我说话呢？姑娘，你到底是和我拌嘴呢，还是和二爷拌嘴？要是心里恼我，你只和我说，别拉扯二爷；要是恼二爷，也不该这么吵得外人知道。你这样夹枪带棒的，究竟是个什么主意？我也不过为了事进来劝开了，大家保重。姑娘倒寻上我的晦气，又不像恼我，又不像恼二爷，我也不多说，让你说去。你也不用生气，我也猜到你的心事了。你也大了，我回太太去，打发你出去好不好？为什么要我出去？你总是这样的，一定是要出去了。你要是嫌我，你就打发我出去，也不能够。罢了，还是打发你去吧。你要往哪里去啊？我回太太去。好没意思，吵两句嘴就这么去回，你也不怕太太犯疑啊？哎呀，太太必不犯疑，我只明说她是闹着要出去的。我多早晚说要闹着出去了？这也奇了，你又不去，你又闹些什么呢？是你生了气，你拿话来压迫我的。我可经不起你这样闹了，不如我打发了你出去，倒干净。好啊，你只管回去吧，我就是一头泡死在这里，我也不出去。哎呀，这可叫我怎么办呀？哎呀，二爷，二爷，你们都起来吧，散了吧。都起来吧，别难过了。先下去吧。叫我怎么办才好？我把心使碎了，也没人知道。这可怎么办呢？
林姑娘来了，宝玉呢？正生气呢。姑娘来了，正好劝劝。就是，姑娘快进去吧。那我去看看。哟，大节下的，怎么好好的哭起来了？难道是为了蒸粽子吃，恼了不成？二哥哥不告诉我，我问你就知道了。好嫂子，你告诉我，必定是你两个拌了嘴了。告诉妹妹，替你们合劝合劝。姑娘，快别闹了，我们不过只是丫头，姑娘快别混说。你说你是丫头，我只拿你当嫂子待呢。你何苦来替她招骂名？饶这么着，还有人说闲话呢。哪搁得下你来说她？林姑娘，你是不知道我的心事，除非一口气不来，死了倒也罢了。你死了，别人不知道怎么样，我就先哭死了。那你死了，我去做和尚去。你快老实些吧，何苦还说这些话？已经做了2个和尚了，从今儿以后，我可记着你做和尚的遭数。疼的可好些了？何苦来？又找我？我还以为是袭人呢。袭人在里头呢，别来拉扯扯的，怪热。你的性子越发惯教了。早上不就是跌把扇子，我就说了你2句，你就说了那些话，说了我也就罢了。那袭人好意来劝，你又扩上了她，你自己想想，不应该吧？啊，不应该吧？我说的是吧？啊，别生气了，别生气了，叫别人来看着像什么样子？我知道，我也不配在这儿。那你既然不配，为什么还要睡在这儿呢？你不来便使的，你来了就不配了。那好啊，我也歪着。来，你也歪着，你也歪着。起来，起来。来，咱们一块儿歪着。我可叫袭人和麝月他们来了，他们可洗完澡了。哎，我才吃了好些酒，也得洗洗。既然你没洗，拿了水来，咱们一块儿洗。罢了罢了，我可不敢惹爷了。记得碧痕打发你洗澡的时候，足足洗了2、3个时辰，也不知道做什么呢。我们也不好进去瞧。等洗完了，我们进去看看，见到地下水都淹着床腿儿，连席子上都汪着水。也不知是怎么洗的，我们笑了好几天呢。哎，好了，我可没那功夫收拾去，也不用同我去洗了。今儿天也凉了，那会子洗完了，现在也不用再洗了。我倒盆水来，你洗洗脸，通通头吧。哎，好啊。才刚鸳鸯送了好些果子来，都拔在水晶缸里呢，叫他们打发你吃。哎，既这么着，你也不许洗去，只洗洗手，拿果子来吃吧。我慌张得很，连扇子都跌折了，哪里配打发吃果子？哎呀，倘若再打破了盘子，那更了不得呢。哎，你爱打就打吧，那些东西原不过都是借人所用的。就比如这个盘子，这原是盛东西用的。你如果喜欢听这一声响，就故意碎了它，也可以使的。再比如这个扇子，这原是扇的。你如果想撕着玩，也可以使的，只是别生气的时候拿它来出气，这就是爱我了。既这么说，你就拿了扇子来给我撕，我最喜欢撕的。好啊，
来，给你。想得好，再次想一些。好，好，再次想一些。再次。少坐些念吧，好好的扇子。哎，你来的正好，拿来给我。这还有一把呢，快撕吧。二爷，那我可撕了。撕吧，再撕响些才好呢。扇子，别撕了，扇子，再撕，我来帮你撕。给我。这是怎么说？拿我的东西开心？哎呀，打开扇子匣子，你去捡去，什么好东西啊？就是，既这么说，就把匣子搬了出来，让他尽力的撕，岂不好？哎，好主意，你快去搬去吧。我可不造着孽，他也没折了手，让他自己搬去。哎呀，人云千金难买一笑，这区区几把扇子，他能值几何呀？是吧？我今儿也乏了，明儿再撕吧。5点1、2、史姑娘，老祖宗，史大姑娘来了。老太太、林姐姐、好老姐姐、林姐姐、二姐姐、三妹妹、四妹妹，终于来了。天热，把外头的衣服脱脱吧。一眼没见，穿上这些做什么？都是二婶婶叫穿的，谁愿意穿这些？姨娘不知道，她还更爱穿别人的衣裳。可记得旧年3、4月里，她在这里住着，把宝兄弟的袍子也穿上，靴子也穿上，蛾子也勒上。猛一瞧，倒像是宝兄弟，就是多2个坠子。这算什么？没有前年正月里接了他来，才住了没2日，就下起雪来。老太太和舅母那日像是才拜了影回来。老太太的一个新的大红猩猩毡斗篷放在那里，谁知眼错不见，她就披了，又大又长，她就拿了个汗巾子拦腰系上，和丫头们到后院铺雪人去，一跤栽到沟跟前儿，溅了一身泥水。周妈，你们家姑娘还淘气不淘气了？淘气也罢，我就嫌她爱说话，也没见睡在那儿还是叽叽呱呱，说一阵儿笑一阵儿，也不知道哪里来的那些话。只怕如今好了。前日啊，有人家来相看，眼见有婆婆家了，还是那么着。今儿还是住着还是家去呢？老太太，没有看见衣服都带了来，可不住2天。咦，宝玉哥哥不在家吗？他再不想着别人，只想着宝兄弟，2个人好憨的，可见还没改了淘气。如今你们大了，别提小名了。二爷来了，来，老祖宗，给老太太请安。哎，云妹妹来了。哎，来坐下。瞧我打发人去接你，你怎么不来啊？这里老太太才说了这一个呢，她又在那里提名道姓的了。你哥哥得了好东西，等着你呢。咦，什么好东西？你也信他？几日不见，越爬高了啊！袭人姐姐可好？多谢你记挂呢。我倒是给她带好东西来了。翠缕儿，什么好东西？倒不如把钱儿送来的那降文石的戒指带给他2个呢。来，大家看看这是什么？呀，好精致的戒指。是啊，你们瞧瞧，钱儿打发人给我们送了来，
你就把他的也一起带来，岂不省事儿？今儿巴巴的自己带了来，我还当又是什么新奇东西呢，原来还是这个。真真儿是个糊涂人。你才糊涂呢！我把这理儿说出来，大家评一评，到底谁糊涂？说来听听。给你们送东西，不用说话，拿起来一看，自然就知道是送给姑娘们的了。偏生前儿打发的是个小厮来，可怎么说丫头们的名字呢？横竖我带来，岂不清白？这是袭人姐姐的，这个给鸳鸯姐姐，谢谢是大姑娘。这是金钏姐姐的，这是平儿姐姐的，这倒是4个人的。难道小厮们也记得这么清楚？你还是这么会说话，不让人啊！他不会说话，他的金麒麟会说话。袭人姐姐，云姑娘来了，好久不见呐！姐姐最近可好？快进屋吧，二爷在书房呢。好。二爷，你怎么又这副刑警了？你就该早来，我得了一个好东西，专等你呢。我的那个东西你收起来了？什么东西？乔尔得的那个麒麟啊。你天天带在身上的，怎么问我？你瞧瞧，是这个不是？哎，亏你捡到了！哎，你是在哪儿捡的？幸而是这个，明儿倘或把印也丢了，难道也就这么罢了不成？丢了印是平常，说是丢了它，我又该死了。又胡说八道了。袭人姐姐，我给你带好东西来了。前几天你给姐姐们送的，我已经得了。今天你亲自又送来，可见你的心真。是谁给你的？宝姑娘。云姑娘，你来帮帮我。我还以为是林姐姐给你的，原来是宝姐姐。我天天在家里想着，这些姐姐们，再没一个比宝姐姐好的。可惜我们不是一个娘养的。我但凡有了这么个亲姐姐，就是没了父母，也是没妨碍的。别提这个话了，好吗？我知道你的心病，恐怕你的林妹妹听见，又怪称我赞了宝姐姐，可是为这个不是？云姑娘，你如今大了，越发心直口快了。我说你们几个难说话，果然不错。好哥哥，你不必说话叫我恶心，只会在我们跟前说话，见了你林妹妹，又不知怎么样了。先别说这些话了，云姑娘，我有一件事还要求你呢。什么事儿？有一双鞋抠了电芯子，我这2日身上不大好，不得做，你可有功夫替我做做？这又奇了，你家放着这些巧人不算，还有什么针线上的、裁剪上的，怎么又教我做起来？你的活计叫谁做，谁好意思不做呢？你又糊涂了，你难道不知道我们这屋里的针线是不要那些针线上的人做的？这么说我就替你做了吧。只是一件你的我才做，别人的我可不能。这其中的缘故，你必定也知道。我倒不知道。前儿我听见把我做的扇套子拿去和人家比，赌气又搅了。我早就听见了，你还瞒我。论理，你的东西也不知翻我做了多少了。这会子又叫我做，我成了你们的奴才了。前日那个事儿，本不知是你做的。他本不知是你做的，是我哄他的话。你又哄他做什么？新境外头来了个会做活的女孩子，花扎得特别的好，我就叫她拿扇套子比比看好不好，她就信了。她就拿出去给这个瞧那个看，不知怎么又惹了林姑娘，搅了2顿。越发奇了，
林姑娘又生什么气？她既会剪，就叫她做。她可不做，饶这么着，老太太还怕劳碌了她。大夫又说好生静养着才好，就连好1年的时间做了个香袋儿，今年半年还没动针线呢。民言传话说兴隆街的大爷来了，老爷叫二爷出去会会。哪个兴隆街的大爷？就是那个贾雨村。有老爷陪他坐着就罢了，会儿定要见我。自然你能挥兵接客，老爷才让你出去呢。哪里是老爷呀，都是他自己要请我去见的。主雅客来勤，自然你有些紧他的好处，他才只要会你。爸，我可不敢称雅，俗中又俗的一个俗人。还是这个性情不改，如今大了，你就不愿读书去考举人进士的，也该常常的会这些为官作宰的人们，谈讲些仕途经济的学问，也好将来应酬事务，日后也有个朋友嘛。姑娘，请别的姊妹屋里坐坐吧，我这里啊仔细问了你治经济学问的。为官的家业凋零，富贵的金银三尽。有闻的死里逃生，无情的分明报应。签名的名一换，牵泪的泪一牵，冤冤相报是非情，分离聚合结签定。欲知命断问前生，老来富贵也真侥幸。看破的遁入空门，痴迷的枉送了性命。欲知命断问前生，老来富贵也真侥幸。好一丝是今年